高层对这些建国百年每一个活动的介入跟预算的核定都是高层。你的意思是说，甚至人是戴罪羔羊，他是共犯，他是出售奴役的。好，来，问题不在甚至人，那个预算是上面的人给的预算，然后现在大家退得干干净净的。我告诉你，这个事情已经在马英九政府里头发生很多次了。马英九他的焦点真的像丽宏讲的，真的焦点是错位了。你看哈，他去处理那个盛智仁，我觉得有点，你用以前讲说很不道义，是小弟杀大哥，现在两个大哥啊，大哥二哥追杀小弟耶。我说昨天说他想说像那个追杀碧儿，那个真的，你们是国民党是个帮派吗？你们这样处理盛智仁吗？到媒体去放话叫他滚蛋吗？真正的始作俑者，你看，这是去年8月21号的报纸《自由时报》，马英九点点哦，这是引述哦，这不是《自由时报》三明治或者说什么两报一台的哦，这是马英九当时说花32亿庆百年，不算多，不算多，嗯，32亿是编列在预算里面，还不是丽宏常讲，就是说建国百年基金会的那个预算哦，是这个超32亿不多，为什么不多？哎呀，跟世博比不过1/6嘛。跟花博比不过1/2嘛，32亿算什么？那抱歉，那2.5亿你为什么觉得多呢？2.5亿就从这来的嘛，对不对？那这个东西始作俑者，那我们同样是去年7月的报纸，这是8月的报纸。我们去年面临什么？政府负债4兆，这旧报纸现在已经是5.1兆了。我画红笔的这个是上面是，阿扁干的，从这个执政以来他干的，后面到了马英九从。这个阿扁时期的2兆3兆，现在变成4兆多了。其实举债是大幅度的增加的。我们62年才还得清，我们每个后代子孙，我们每个人背债是86万。你说在这种情况之下，32亿真的不算多、哦。那有些还是我们没有办法监督的，这个始作俑者才是马英九。来，刘委员怎么看？我事实上，盛智仁是一个大家的好朋友，都认识嘛。那他做的事情绝对也是秉持上面的意思，他绝对不会自己胡思乱想。所以在去年听到他做的不错，大家都有，尤其那个导板豆啊，的确有创意。所以这一次我是觉得说程序上的不合法，我觉得政府可以好好去抓，去追。但是利用盛智仁来替自己所有人来背锅，我觉得我也替盛智仁表示，真的是这样被处理，实在蛮可怜的。